3、2、1，开始。好美啊！哇，真的像流星哎。嗯，再来。弹一个。弹。真的好好看啊！哎，什么声音？好像门被风吹得关上了。哎，流星来了，快看！我希望你今天晚上出来玩，回去不会被我爸发现。许的什么愿望？你赶紧重新许。小五，别担心，我们一会儿就回去了啊。好。刘大志，你在干嘛？再来一场，微笑睁鸟了哈。